我们等多一下下啊，等大家进，我 admit 大家进来先啊。约会你是新的吗？对不对？Ashley 啊，Ashley 是 Annabelle 朋友哈、Yes. 啊。OK，所、so, 以你没有这个 notes 吗？对不对？你可以 print out 吗？还是怎样？昨天你 send 的那个我 print 了。啊，你 print out 了啦。OK，所、so, 以其实 Chapter Four 我们要完了的，我们要进 Chapter Five 了。OK。OK。OK，好了，来大家，我们上课，让 everybody 开一下 video 啊，全部人啊，侯嫣，嘉全，OK，Bosco、okay, 刚刚进来，Ashley，明轩，Dylan，Venice，OK，Venice、okay, Venice 我知道啊，Alicia，Hi，Alicia，在吗？哎，我没有开声音，有，OK，everybody，video，video，OK、okay, 啊，所以。对着上面也是可以，对着旁边也可以啊。把全部人 video 开一下啊。侯燕，侯燕在吗？Dylan 在吗？OK，Bosco、okay, 进来了，Bosco video。喂，Hello everybody，OK，、okay, 我看到了，来来来，OK 啊，Ashley，所、so, 以 Ashley 我们的 video 是这样的，你可以对着上面看到个额头也 OK，你看到大家的了，啊，就是我需要有一个镜头在那边，就是这样。明轩，明轩在吗？明轩，OK，Annabelle 进来了。Dylan，嘉全，Ashley 凯呀，Alicia，OK，Alicia，Annabelle 开 video 啊，OK，嘉全那个是开了的，OK，很好。OK，来，everybody，来，我们看一下啊。所以第六题哦，上一次我讲到这个第六题在13面啊，所以Ashley 哦，你不用担心啊，之后我会把那个答案upload 上去的。所以前面哦没有你没有上到的啊，没有抄，那你要看答案的话也是可以啦，我会把答案 upload 上去。OK 啊，Okay. 佩佩刚进来，好，大家我们继续看一下啊，这个是上次我们讲到，所以有时他会问我们这一题的嘞，他讲啊，本 vaccine 是什么意思啊？vaccination 是什么意思啊？就是要给我，就是啊什么打疫苗啦，其实是对吗？打疫苗是做什么啊？它是要给我们有那一个免疫力，对吗？就是好像现在哈，大家在做的事啊，是不是？大家在等了哈。
OK， 等打疫苗嘛，所以可以预防那个疾病。所以小孩哦，其实有免费的疫苗啊。OK， 我们不要讲 COVID 啦 ，COVID 比较特别嘛，是不是？有谁没有打的话哦，哎，全世界都遭殃了。可是其他的病呢，其实从小就开始打针了的，是不是？所以他讲几岁开始啊？啊，或者是在哪一个范围的年龄呢？就是在马来西亚啊，可以免费打这个疫苗的。从一出世开始哦，到十五岁，你记得吗？你的课本有哦，大家也可以拿课本出来参考啊。OK， 这个上次我 show 给你看了哦，几个月几个月要打什么针，对不对？然后其实到十五岁就是 Form Three 了 ，Form Three 的 Form Three I think 是女生来的，是不是啊？哎，不是、啊、，Form One 是那个女生的那个针嘛？哦，到 Form Two Form Three Form Three 我不懂是，哎，你也可以看你的课本呐、啊、，Form Three 男生有没有啊？哦，看一下，我们顺便看一下。啊，打什么针？其实你不需要背打什么针，讲针呐、啊，哈，那个你不需要背。哎呦哎呦哎呦 ，OK， 他在跳着。在几岁打什么针？那个针你不需要背，不用担心。OK， 他只是给我们的一个参考罢了。啊，我在开着啊，这个凤华在第几页了？是不是打疫苗的那个针？然后现在这个 COVID 哈、哦，青少年啊，小孩十八岁以下还不能打，对不对？啊，因为他们还没有。还没有足够的那一个数据啊，显示就是对青少年无害还不知道、哦，所以青少年还不能打咯。啊，哦，这个十五岁是 tetanus booster， 这个十五岁的男女都有的，所以 form three 男生也是要准备了哈、哦。form one 都是 form one 是女生罢了吗 ？form three 还有一支，这个男生也是有，因为 tetanus 是。那个破伤风针来的，嗯，它是 booster， 哎，怎么前面没有的哈？怎么 OK 了？就这样，嗯，所以 form three 还有一支，不过那个没有这样危险的，就是讲没有这样多这样容易中的这个 tetanus 要有伤口什么才会中，好像 COVID 这种啊也很容易中的嘛，是不是？所以那个大家一能够打哈，他就会给大家打了的啦。只是小孩还不能。OK， 我们今天先看一下这个 C 啊，有一点点长。上一次哦，所以我就讲哦，还没有写，我们过后再写嘛，是不是？这有点长，大家 ready 啊 ？OK， 我会先写马来文的，然后才写英文啦。所以 Ashley， 你看你是什么语文的啦哈，你跟这就好了。我两个语文都会写，都会有用到。OK， 格本丁安蒙安比伊缪尼萨西，这是 K 八提来的，所以我还是要跟大家讨论一下。所以我们要免疫啊，为什么呢？就是这个抗体抵抗力哈、啊，为什么对小孩来说很重要呢？啊，它的好处是什么呢？他讲，如果你要跟父母说的话，你为什么你要讲鼓励那个父母跟他讲，哎，小孩一定要打针啊，这样的东西 ，OK？ 我们要跟他讲，我们要跟他讲什么？因为可以不会生病啊，等等啊，对吗？啊，减少那个生病的风险啊，这样咯。哦，这个是两分罢了 ，OK。我 try 简短给你啊，我会从那个答案那边简短啊 ，OK 啊、等下 ，OK， immunisasi mengurangkan， 哎呀 ，risiko， 你知道 risiko 吗？风险啊，对吗？哦 ，risiko dijangkiti penyakit。berjangkit， 就是呢，啊，所以 immunisasi 啊，这个免疫啊，它可以减少呢我们被这种传染病感染的几率的风险。你知道那个风险不是 100%， 你知道吗？有没有听过、哦、那个 COVID 的疫苗啊？有人打了针啊，然后哎又感染 COVID 了。明轩有吗？明轩的 video 有听到吗？有听过吗？这个在世界各国啦，不是马来西亚啦。哦，都有，哎，有人打了针，哎，可是又中病了哦，又中 COVID 哦，确实还会中，只是它是降低了风险，它不是完全不会啊，你知道吗？啊，因为 COVID 的这个疫苗呢，它的风险更怎么说呢？它没有很厉害，它没有 100% 可以不会中啦、啊、因为我们还没有这样厉害的疫苗。可是很多疾病哦是90多%了的，不用太担心会中了，一打了针就不用怕了，嗯。所以呢、啊、父母一定要给孩子就是去接受这个 immunisasi 咯，你知道吗？因为他们还很弱，他们没有自己完善的疫苗嘛，是不是？
加强他们 的这个免疫系统嘛。OK， 이부마빠 must be 한번리간 OK， 放小点。또문화가나자창하면아시스템이문난메레카 OK 과후는英文나我开始英文的了 OK 션 decrease the risk ofGetting infectious diseases. Parents need to give immunization to their children.As they are still weak and not fully developed. 因为他们还没有完全 发展、啊、就是还很弱。So that to strengthen their immune system. OK, 这一题真的有点长啊，这个因为这个是KBAT 提来的，看不到什么跟我讲啊 ，OK？ So immunization decreases the risk of getting infectious diseases， 降低他们得到传染病的风险。Parents 要给孩子们这个免疫哈，因为他们还很弱，还没有完全发展发育哈，啊，来加强他们的免疫系统，这样咯。OK，Annabelle、okay, 进来了 ，Annabelle 你的朋友来了，瑞奇继续写啊，这个啊 ，OK？ 啊 ，Alicia。OK， 大家等下写了哈，就是这一堂课后面呢、啊，记得要拍照交上来啊。OK， 啊 ，Ashley， 等下我再跟你讲，等下我再教你要做什么。所以只要它不是功课来的哈，只要你跟着去写就没有问题了的啦。看不到什么跟我讲啊，给我给多你二十秒啊，来不及吵跟我讲啊，在上一堂课我们留了那么长的题目在今天哦，上两个星期了，因为上一个星期是 Hari Raya。OK，如果没有打疫苗会怎样啊？我写着去东西先。如果没有打疫苗会怎样啊？有的人哦，外国有一些人哦，他们是反对疫苗的，你知道吗？啊、因为他们以为、啊、他们不听信了什么谣言，他们就讲哦，疫苗是对小孩有害的，疫苗是政府的骗人的一个方法的。其实没有这样了，他们就是听信了、啊、那些谣言。OK。所以、哦、有的人、啊、反对打疫苗，其实在马来西亚也是有，不过比较少这样的人、啊 okay? 啊、所以、如果哈他讲、啊、没有打疫苗的话会如果他们、感染了这些病会怎样啊，就是很容易感染这个疾病咯，知道吗？
会很容易感染那些、啊、已经没有了的病，你知道吗？好像现在、哦、我们很少听到啊。之前啊，你我不知道你记得没有，你记得那个肺痨病叫什么吗？肺痨病，我们叫它 TB， 对吗 ？Tuberculosis 在这一课的、啊、上面啊。肺痨病好像、哦、在电视里面那个古装片看到的嘞，是吗？你看现在有吗？这个病没有了的吗？对不对？哎，可是啊，还会有人感染的，只是。很少很少了 ，OK？ 希望有一天 COVID 也是这样 ，COVID 哈、哦，到你改天哦，如果我们活下去的话，哦、我们是生存者。假设这一个 COVID 的时代过去了，现在你们几岁啊？14岁，可能你40岁的时候跟你孩子讲啊，记得哈、哦，以前我 Form Two 那一年哦 ，Form One Form Two 那一年，我中学的时期，我们度过了一个这样的时期，你知道吗？当时呢，大家哦。哇，很容易传染的嘞，那个病很多很多人中啊。如果你记得那个数据的话，那到时40年后哦，是吗？30年后，很多人中。可是你跟你孩子讲的时候，那个时候可能已经没有了这个病，对吗？因为大家应该都会打疫苗了，接种疫苗了，那个时候哦。所以现在哈、哦，我们在讲，哎，如果没有打这个疫苗的话啦哈，如果他们感染那个病啦哈。OK， 有可能不会死啊，不是每个病都会死的。好像水痘，你有打水痘针对不对？我不知道你记得没有，可能你不记得了哈，因为很小的时候啊。可是水痘啊，以前我们没有打的嘛，我跟你讲过嘛，所以可能哈打就是他没有打，他就很慢好咯，你知道吗？打了的人就不用怕咯，就很快好了咯，就这样。OK， 嗯，不记得了哦，水痘是几岁的我都不知道哦。OK， 刚刚进来的那些啊，快点写啊。OK， 这个比较短，他讲会怎么样罢了，就是会很慢好了哈。Lambat sembuh。OK， 很慢好了哈。daripada penyakit， 甚至可能会死亡的哈。Slow to recover from diseases。很慢好，或者是甚至会死亡。阿道 ，OK， 阿道，明有不干可嘛点啦 ？OK， 我写多一点。Or die from diseases。社会这会怎样？他讲哈，所以你看啊，上次我讲，哎，其实马来西亚的这一个医疗设施和我们的医疗的这个系统啊，算是全世界数一数二好的哈。OK， 所以如果呢，政府啊没有给这个免费的免疫啊给人民的话啊，这样的话对社会有什么影响啊？如果他没有给免费，如果他没有去学校教你们一定要打针，如果没有啊，会有人没有打的哦。这样的话就讲很多人生病了，你知道吗？啊，很多人很容易生病咯，是不是？因为他们给不起那个钱啊，有的是吗 ？OK， OK， 所以啊，我们可以写，讲 ，OK， 妈妈对社会什么影响？就会有人不打针咯，哦 ，orang tidak mengambil imunisasi kerana tidak mampu membayar kos suntikan. Okay, suntikan 就是那个针。Many people do not take action. Because they cannot afford 知道吗？就给不起那个价钱了哈。To pay for the immunization injection. How 讨嫌啊？这个啊 ，OK， 大家都有这个字的啦。我觉得六月很有可能也是会 continue 网课的、我看哪一个笔记已经没有了的，我会再印给你们，大家就要来拿一下。
OK， 应该是最后一两题了。这一课我讲完了，我们就进新的了啊。OK， OK， 要完了的，我要做完这个的题目先。治病题啊，是吧 ？OK， 大家我们来看一下下面啊，你记不记得这些词汇啊 ？OK， 说、so、pathogen 啊。pathogen 是细菌或病毒或霉菌等等啊，所以我讲 pathogen 不叫细菌 ，pathogen 是会导致我们生病的微生物，都叫 pathogen， 知道吗？所以我们叫它致病体啊，其实 OK 啊，致叫什么嘞哈？致导致疾病的东西 ，OK，antigen 啊。是它的那个致病体上面的一个蛋白 ，OK， 不要讲蛋白，讲蛋白你会乱。它的那一个啊表皮来的，所以啊 ，OK， 上次我画的哈，我帮你记得没有啊？大家看一下啊，涛涛在吗？涛涛 video，OK，、okay, 大家在吗？来 ，OK， 上次我讲，你看啊，大家都熟悉的一个病毒，现在 coronavirus。Coronavirus 你看到它上面是不是这样的，是不是我画平面了，我没有办法画 3D， 因为我画画就是这个是我的极限了，我的画画就是这样所以整个是一个 pathogen， OK， virus 也是一种 pathogen， antigen 啊就是它上面这些，等一下啊，我放这个那 antigen 就是它这些，所以我们叫它新冠什么新冠型什么冠状病毒啊，是吗？因为它的头啊，好像皇冠这样的，它的 antigen 长到那样的。所以其实哦 ，antigen 就是它外面这些啊，好像刺这样的东西啊，它长在它表皮的东西叫 antigen。OK， 就是这些东西哦，会去刺激 stimulate 毛囊上就是刺激我们的身体哦。的白血球啊，去产生出抗体来抵抗它，我拉完 fight 叫什么？跟它打架了，知道吗？抵抗 ，OK， 可以说这个第一是什么？哎，刚刚我讲了，其实是吗？刺激我们的白血球去做工啊，大家 ，cell， 打了，不对，谁在做工？白血球在做工，对不对 ？White blood cells。OK， 这样打的。呀，去产生出抗体叫什么来？谁知道？谁记得？看我写给我吧。抗体是什么呀？什么是抗体呀？抗体 ，upper 一度抗体叫什么？跟你吃的药很像了。生病了去吃的那个药啊，那个名字有一点点像啊。OK， 我看一下 chat 啊 ，Yes， 对啦，我们叫它就身体 body 嘛，对不对？说马来文呢、啊，你也是要记一下英文的，身体叫 body 啊，说抗体叫 anti body， 这是马来文，英文有一点点不一样罢了 ，anti body， 抗体是你自己产生的、啊、，antibiotic 是你吃进去的那个药啊，那叫什么了？那个叫 antibiotic， 抗生素那个不一样啊 ，OK。抗体是我们的白血球产生的啊，啊它就会抵抗这个 antigen， 哦，你的 virus 就死掉了 ，OK， OK， 写了哦，这个 OK， 这个 A， 哎，其实它的 A 有没有叫我们写啊？其实它会叫我们写啊，那 A 它叫我们写出来，其实它已经给了啦哈、哦，你看到没有写的那两个就写下去罢了 ，OK， 跟不到要讲啊，大家全部人还在吗 ？OK， 涛涛 video， Alicia。明轩、佩佩、瑞奇 ，OK 啊，好啊，大家，我们继续看啊，这一个 ，OK， 你记不记得 active 跟 passive 是什么意思啊 ？active 的就是怎样，说、so, 这个是 active 的免疫 ，OK， 这个是 passive 的抵抗力啊，是啊，身体的抵抗力的抵抗，什么是 active？ 看回你的笔记啊 ，OK。重点来的，这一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重点来的，这一课最重要的东西 ，active 自己产生的抗体，我跟你讲了哈，因为我想要进行的了，
产生的抗体。OK， 这个 passive 是什么呢？外面打进来的，外面来的抗体，懂吗？记得吗？不过啊，自己产生的哈，也有叫什么啊？天然跟人造的哦，外来的也有天然跟人造的哦，知道吗？说自己产生的抗体啊，我们看啊，自己产生了，就是讲，哎，你的身体自己产生出那个病啊，来打跟外敌对抗的，这样啦，是吗？可以说目的，他讲自己产生的是要避免、要预防或者是避免那个疾病的 ，OK？ 可是外来的是什么？是已经生病了。已经生病了，然后呢要医好它，所以呢是要 menyembuh， daripada penyakit， OK， sembuh， mengelakkan lah， sembuh lah， 这个我写啊， sembuh daripada penyakit， OK， 就是要康复， OK， to cure diseases， 或者是呢就是要医治， OK。可以不会menyembuh干啊，很奇怪。menyembuh penyakit， menyembuh 也是可以 ，OK， 也是可以，两个都可以。如果你抄了，不用担心，可以。OK， 抗体的来源 sumber source 就是来源啊。一个讲了啦，自己身体的，这个是外来的啦。你看这个外来，他写了 badan memperoleh antibody daripada sumber luar external sources， 从外面来的。这个是自己身体产生的哈。你讲 badan。Okay, menghasilkan antibody sendiri. Ayah, sendiri ya. Apabila dirangsang oleh antigen. Okay. Body produces own.Antibodies when stimulated 被刺激啊 by antigens. OK， 是它有被刚才讲哦，那个 antigen 刺激到哦，新冠型病毒外面那一层东西啊，它刺激到你的白血球，白血球自己产生的。OK， 啊，有问题要问啊。可以 tempo 可 immunan duration of immunity 啊。自己产生的呢，它可以很长期的，你知道吗？甚至永久性的 ，OK？ 外来的哦，是你吃了药，你打了针好了过后，哎，等下你的抗体有没有掉了的，知道吗？所以呢，是暂时性的啊，这一个啊，我们讲它 jangka pendek 或我们讲 sementara 暂时性的 ，OK？short term 的或 temporary。暂时性 temporary 啊 ，OK， 反应 OK， 其实啊，大家你知道那个新冠型病毒啊 ，OK， 我要问你啊，现在我们去打针那个新冠型病毒啊，大家来全部人啊，我看一下这有几个人，十二个人啊 ，OK， 在chat box 写给我啊，现在呢，大家去打这一个 COVID 19的针啊，是 active immunity 还是 passive immunity？ 现在打的针。Okay, 反应啊，这一个右手边快吗？这个是慢的哈。OK， 慢慢 ，slow。全部人啊，猜你不懂的话猜不要紧。OK， 等下我会跟你讲，新冠型病毒现在打的呢是 active 还是 passive？ OK， 再来，嗯哼，全部人，你可以用 direct message， 你可以用everybody 的 message 都可以。来 ，OK， 有两个了，嗯，再来 everybody， 啊。OK， 再来，嗯，如果之前你有仔细的听我们讲这两个哦，你就知道了啦。嗯，再来 ，everybody， OK， 再来，十二个人，看一下啊 ，OK， 基本上两组的答案都有啊，不过不要紧，不会的话你猜一个，你觉得新冠型病毒呢是自己在产生抗体，还是它是外来的抗体呢？我们打的针。啊，这个 COVID 19打的针到底是 active 还是 passive？ 还有吗？再来 ，OK， 嗯 ，OK， 涛涛在的嘛？涛涛今天没有什么反应哎，
涛哦，涛涛有，OK，Ho Yan，哎，Ho Yan 有是吧？瑞奇，瑞奇，Ho Yan，瑞奇，瑞奇啊，要玩 game 吗？嗯，还有谁？大家，OK，还没有回答的，active 还是 passive？瑞奇在啊，啊，要写东西啊。好，大家，我要宣布答案了。疫苗全部都是 OK，疫苗啊，全部虽然它是打针打进去，疫苗全部都是，我要放夸张一点的那个，噔噔，疫苗啊，全部都是这个，可是怎么是打针呢？这样中啊，Yes，疫苗全部都是 active，为什么？你记得吗？疫苗打进我们的身体的，其实是那个细菌或者是那个病毒已经给它死了的，你记得吗？给它吃，你就打那个死了的进去。yes，有人答对哦，他在 yes，你就是打那个死了的进去，然后哦，它因为它的表皮还在，对不对？给它刺激你的白血球去产生自己的抗体，知道吗？所以其实啊。疫苗 vaccine 全部是 active 来的啊，passive 的那些是打进去的药来的，所以 passive 那些是，你看啊，啊，对，刚才我们还有讲到一个，这个哦自己产生是还没有生病，但是我们要预防生病，看到吗？他有没有现在还有没有讲，哎，生病了的发烧的全部不会去打针啊，要重新啊安排过那个预约，对不对？生病了不会去打了啊，啊。这个是还没有生病要预防的哦，那个呢，生病了才打的针是给他立刻好的，你知道吗？啊，那个是这个了，可 immune passive 了，to cure 为了使他康复，已经生病了才打的，说打进身体的直接是抗体，这个不叫疫苗了，这个是打那个药进去哦，知道吗？说这个的反应非常的快，一打进去就好了咯，很快就好了。OK，打疫苗啊是比较慢的，你看现在打针要打几支针？全部这个 coffee 要打两支，对不对？因为慢的，因为是身体慢慢的产生，慢慢的产生。只是它的好处是可以永久的，或者是可以比较长时间，它可以顶很久，至少可以顶一年啊，这样咯，知道吗？OK 啊，这一个你看到吗？这个要打两支的哦。第一个 injection 啊，顺滴干不打么打了，诶，不够的哦，要打第二支针。这个就是我们现在讲的疫苗了啦。啊，有认识的人打了针吗？大家？有吗？你的家人呐、啊，还是公公婆婆啊？有人打了吗？这个叫 vaccine 啊，OK，疫苗啊，啊，就是那个瘟疫哦，瘟疫就是那个病毒，你知道吗？的幼苗，或者是已经死了的，或者是它的吼、哦，它的一些碎片这样哦，OK，所以啊，他讲。Nyatakan perbezaan antara kepekatan antibody 啊，OK，state the difference in the concentration of antibody in the blood，OK。Okay? OK，个不嘎蛋啊，concentration 就是它的浓度，在这边呢、啊，你看到吗？这个啊，浓度在血里面哦，那个抗体，哎呀，的浓度是多少啊？越高就是越多啦。抗体很多就是讲这个没有很多，你看到吗？抗体很多在这边，哇，很多抗体就是讲你已经免疫了，不会中那个病了的。哦，所以你看，其实呢，我们打第一支针啊。打第一支针，哎，你的抗体会慢慢起一点点哦，到这边罢了，还没有完全免疫的哦。过后你身体发现到，哎，好像没有生病嘞，哦，不用制造了咯，它就跌了，越来越少了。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去打第二支疫苗，你的身体，你的那个白血球在想，喂，好像又有生病了哦，哎呦，又快点产生多一点哦，产生多一点好了哦，就很多那个抗体哦，你看到吗？越来越浓了那个抗体。就是讲哦，你开始免疫，现在它跌哦，也不会跌很多了，它会降了的，它会平掉了的，OK，它不会跌完下来了的。你打了第二次或第三次的话，OK，有一些针要打第三次的。好了，大家现在哦，他讲，他的反应是怎样的？OK，打了第一支跟第二支，他的反应是怎样的？你跟着我写啊，OK，这时间要跳了，等一下。啊，
Okay. OK， 所以他讲哦，哎，在这个是 pertama first vaccine 啊，它怎样啊 ？OK， 啊，它就提高一点咯 ，OK， 啊 ，ARAS 我们讲它的水平提高 ，antibody， dalam， 啊，不用了哈 ，dalam darah， 哎 ，meningkat， OK， 就讲level of。Antibodies increase. Guahu 的是英文啊。OK， 第二支它也是提高，不过它提高很快。OK，Aras antibody meningkat， 看到吗？哈。secara mendadak 提高到很快啊，直直上直直上了啊。untuk melawan pathogen， 因为现在呢他知道了他要跟那个致病体对抗了，抵抗了 OK， and the level of antibody， 怎么 antibody 这个 dy 就可以了啦。Antibody increases sharply to fight pathogens.OK， 大家，这个时间呢，现在还有两分钟啊。OK， 他就要 refresh meeting room 了。哈 ，Ashley 啊，你注意一下。等一下呢，就因为今天我没有练习给你们做先啊。平时我会讲，哎，这十分钟来做一下练习啊，十分钟上个厕所也好啊，等下再回来。今天因为没有嘛 ，OK， 大家五分钟就好，你可以站起来去一个厕所也好啊。8:40那个 meeting room 会自动关掉。8:45你回来啦，大家。OK， 8:45五分钟了哈。你还是可以听一下，因为今天我们写很多啊，等下我就教新课了。OK， 我们进新课了啊。OK， 他说为什么打了第一支针啊，那个水平会跌回下来？哎，我跟你讲，这个题目还会问的啊。OK， 哎，怎样回答？为什么会跌回下来啊？因为啊，大家注意啊，为什么要打两次呢？因为第一次产生出来的 antibody 啊，它会拿来对抗那个 pathogen 用掉了的，因为它产生不够多的，所以第一次的啊。它会被用掉来 melawan pathogen， 抵抗那个外敌 ，OK， 那个致病体 ，antibodies， have been used to fight pathogens，OK，、okay? 所以要打第二次，所以他讲。打第二次的好处是什么啊？优势重要性是怎样？哦，因为可以再一次提高哦 ，untuk meningkatkan。如果是来不及讲完，不用担心啊，一样啊，我们8:45再见啊 ，OK？ 如果跳掉了就跳掉了啦，8:45你再回来。Semula aras antibody supaya。melepasi， 因为要超越那一个水平，哦，免疫水平。To increase